活习过招，储藏是否等于收纳？女人们的战争啊！哎呀，讲到家务事，对不对？家事观念 PK， 一山不容二虎。到底家里要听婆婆的，还是听媳妇儿的，还是要算了？今天我们就来期待这场战争。好，今天要介绍呢，就是上次哇，我觉得他今天还敢来，也是蛮勇敢的，很勇敢。但是他上一次来啊，被骂到一个，你有看到吗？我看到了，留言骂我的有181封，哇，真的觉得太可怕了。而且我当天就是看到的时候，我非常的火大，然后呢，我就跟我婆婆讲说，这些人是怎么一回事？为什么在一直骂我？继续骂婆婆，继续转身骂婆婆。然后我就很生气，所以呢，也把网友的给我的一些留言呢，也都截图下来了。那到底储藏等不等于收纳呢？我觉得不等于，因为储藏的结果常常都是囤积。对，收纳其实很重要一点是收有用还有会用得到的东西。其实像是小寇来节目里面就知道，小寇是属于好好归位的那一个，有五常法的那种。没错，毛毛姐就是属于好好储藏，是吧？彻底储藏的那种。你曾经有帮她想过帮婆婆整理衣柜？对，我婆婆她其实就是她自己个人的一些习惯，所以呢，她还是会变成是她储藏的一个方式。好，我先讲说，我当时第一次看到我妈妈的衣柜的时候有点可怕，因为以前的装潢可能不会把里面的收纳空间规划得很好，所以当你要把衣橱打开的时候，你要先让一边，因为你咔啪全部会掉下来。而且我妈妈的储藏方式很特别，她是衣柜里面都会用一袋一袋的塑胶袋，然后有黑白相间隔的那种塑胶袋啊，或者是就是蓝色绿色的那种塑胶，一袋一袋大垃圾袋，对，大垃圾袋比较少，它都是一团一团。然后呢，对，然后这么一团一团，你都要每个都要打开看那一团是什么东西。哎，他很厉害，他还是都可以讲得出来这样子。对，那我就要帮他收纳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说算了，因为他已经有习惯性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。然后我如果帮他整理的干干净净之后，他之后还是会变成一袋一袋。是不是因为这样比较好逃难？就是地震来的时候，需要逃去哪里？地震来的时候，不晓得，所以历史背景对，所以其实我有点放弃，因为我觉得就让他的私人空间放松一点，对，就是我就变成说我把终于肯聊过，对，我这个部分我有就是想说好让他有自己的私人空间的时候，我就以前会帮他想要整理衣服，那现在我就是把衣服收下来之后折好之后呢，我就会放到他的床上，让他自己去归位他自己习惯的位置，他自己喜欢就好，就折好之后再放进一袋一袋。我不懂，而且你知道我妈妈的房间有麻将桌啊，有泡脚机啊，然后之前还有一些跑步机啊，什么东西都可以。然后她曾经也是会为了要找一样，她为了要找一样东西，很像大搬家的，就是把所有柜子或者是那个床底下的每一个箱子搬出来，从整条走廊都是她的物品。对，然后但这个部分我就想说算了，但一年她就找这么一次，就让她这样做，习惯的摆饰方式的啦。对，比较好找啦。对啊，你看他只有乱中有序，好不好？而且你知道东西放哪里啊？那就好。而且你说他一袋一袋，他还要记得哪一袋是什么，所以他记忆力很好啊。对，他其他都记不得，但是他都记得他房间的每一袋，真的，真的很厉害。那就好了。但我婆婆比较有意思，她的箱子是走那个俄罗斯娃娃大盒装小盒，然后里面一直开不完，你永远盒中盒，你永远不知道里面是什么。哦，就是故意给你猜的啊。对啊，但就是要找东西的时候都找不到，才有乐趣啊。装进箱子就不会再找他了。对呀，不会。我要用的时候，我自己就知道那个箱子里面是装什么东西，知道吗？我还是一样会有大箱子、小箱子。那一般当然是不会，现在不会弄很多层的啦。以前会弄很多层，那现在的话是自己知道放什么东西，但别人都不知道，别人会不知道。你干嘛要知道？因为有时候可能回婆家要找东西，那妈妈就会说，哎，在哪个柜子上面有一个大箱子，可是一打开里面都是大箱子，然后就说大箱子里面的小箱子。每一个都一样，通常都是只有自己才知道放哪里。在我自己认为，我是已经把它分类，我自己已经很清楚了。那东西都分得很好，所以我自己知道要怎么用。了解。贤玲，你继续说啊。对不起，你错了。有一点尴尬了。
好这气氛。那小扣跟毛姐嘞，你们上次也讲说公共区域你是有严格执行。对，公共区域，但我们家不会有大箱子这件事情。我们家的是那种篮子，篮子你要去取东西的时候是非常便利的。我们也会有储藏一些东西的时候，那这些东西呢，当然就要严格分类规划，放在我规定好的篮子里面。所以我们家的那个厕所的那个就是马桶上面有一个柜子，那个柜子就是有一个篮子，一个篮子，一个篮子。这个篮子我都会规定我妈妈说，哎，这个篮子里面呢要放什么东西，只要不是该放在这篮子里面的东西，你千万不能放进去。放了你就电击。我就会电击，也会电击。其实我们家有电击，电击法。我们他会忘记，因为这个篮子你不标示他会忘记，所以呢我还是一样会用纸标，就是那个标签会写牙膏或者是毛巾，然后浴巾，对，我都会写好，我妈都记得了。你看现在她不用看篮子里面那个标签，她都记得了。其实被电了几次，对，所以她就会乖乖害怕，真的，她就会乖乖的把比如说乖，小柯你要被骂，毛巾放在该放的位置，然后我们多买的牙膏。我觉得你之后截图截不完哦，真的，应该是1800个留言，就是变成她的好习惯了啦。其实就变我婆婆的好习惯，她就会很乖的就是会把东西放在那个篮子里面这样子，所以就不会乱放。我觉得这样蛮好的，而且我觉得整个空间就会非常的舒适，你就不会洒落一地这样子。他蛮喜欢这样子的，对他这样子比较整齐。有啦，上次毛毛姐也讲说，其实但一开始不习惯，后来这样整齐啊。对啊，其实我也是希望家里有个像小扣这样，就是规划好，对，大家去跟着做就好。不用不用，先不用。